真金白银的较量，绝不仅仅是桥段。惊心动魄的剧情，从来就在你身边。 你感受到岁月静好，却看不到暗潮涌动。你遇见盛世繁华，却无法想象前行路上的风雨荆棘。你享受科技带来的便利，却察觉不了自己间的暗战。在不见硝烟的隐蔽战线，在斗智斗勇的殊死战场。 我们是为了党和人民英勇战斗、守护国家安全的忠诚战士。祖国的目光在哪里？人民的期盼在哪里？我们就一定在哪里。我们是广视的眼睛，是聪听的耳朵。任凭西风漫卷，浮云遮蔽，在重重迷雾中锁定特洛伊的木马。我们是逆行的背影。 是坚贞的化身，无论时空变化、山重水复，在安危关头发出新时代红色电波。我们是出鞘的利剑，是永情的舰队，承载特殊使命，攸关家国。在祖国最需要的地方，筑牢无形长城。我们冒险犯的，九死一生。 于无声处听风，决胜千里，防范未蒙，化险为夷，为人所不能。但其实，我们也和你一样，是父母，是子女，是他牵挂的他，是千千万万爱国者、奋斗者中的一员。 天地间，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四海绵，狼烟不绝，五角云。和平发展的时代潮流不可阻挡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已浩荡而至。伟大时代孕育伟大梦想，伟大使命号令伟大斗争。我们是国家安全机关的人民警察，我们愿牺牲一切，用忠诚、进取。 精干、慎独、奉献，用青春和智慧、热血和生命，为党而战，为国家而战，为人民而战，为你我而战。 真金白银的较量，绝不仅仅是桥段。惊心动魄的剧情，从来就在你身边。你感受到岁月静好，却看不到暗潮涌动。你遇见盛世繁华，却无法想象前行路上的。 风雨荆棘，你享受科技带来的便利，却察觉不了自己间的暗战。
在不见硝烟的隐蔽战线，在斗志斗勇的殊死战场，我们是为了党和人民英勇战斗、守护国家安全的忠诚战士。祖国的目光在哪里？人民的期盼在哪里？我们就一定在那里。我们是广视的眼睛，是聪听的耳朵，任凭西风漫卷。 浮云遮蔽，在重重迷雾中锁定特洛伊的木马。我们是逆行的背影，是坚贞的化身。无论时空变化，山重水复，在安危关头发出新时代红色电波，我们是出鞘的利剑，是永情的剑盾，承载特殊使命，攸关家国，在祖国最需要的地方筑牢。 无形长城，我们冒险犯的九死一生，于无声处听风决胜千里，防范未蒙化险为夷，为人所不能。但其实，我们也和你一样，是父母，是子女，是他牵挂的他。 是千千万万爱国者、奋斗者中的一员。天地间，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四海绵，狼烟不绝，五角。和平发展的时代潮流不可阻挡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已浩荡而至。伟大时代孕育伟大梦想。 伟大使命号令伟大斗争。我们是国家安全机关的人民警察，我们愿牺牲一切，用忠诚、进取、精干、慎独、奉献，用青春和智慧、热血和生命，为党而战，为国家而战，为人民而战，为你我而战。 我们有个共同的追求：英雄，无名。